关注一下啊，33号。因为里面蛮多人的。Spring Park, I'm playing from stadium. Coast Knights will play another reach again against Jones County. Opening kickoff, this guy rushed for nearly 300 yards last week, so why is Jones County? He returns at 65 yards, Coach Jackson Barry. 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Chang, 中文名字叫做何凯成。我是去年九月份回来台湾，在回来台湾之前我在北京做事。那我在北京做什么呢？我那时候2010年我加入了 NFL National Football League， 就是推广美式足球。所以我在2010年待了一年在纽约，2011年他们把我派到北京去北京推广你刚看到这个运动。我自己本身呢也是有打这项运动，然后其实运动还有美式足球这一个项目改变了我的人生，给我带来了很多我从来没有想象过的一些机会，还有接触的人脉。那我觉得我有这样的机会真的是一个 gift， 是一个礼物，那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机会，我觉得能够跟大家分享。然后也是为什么我现在在做一些教育跟运动的关系跟这个有很大的连结。所以我今天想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今天就我个人的故事，然后从里面就可以点出很多的点，我觉得这样讲会比较具体一点。所以我自己本身其实是我的故事是从我是台湾出生的，那我是小学的时候成绩非常的烂，真的是很烂，但我很热爱运动，我参加篮球队、跑田径、打排球。那不是说我但那时候我非常喜欢去上学，但就是。我唯一的动力其实就是支持我去上学，原因就是因为运动，还有跟我队友之间的一些关系。那一直到我12岁的时候，我父亲过世。我父亲过世是因为肝癌的关系，然后那时候妈妈发病，妈妈精神病，所以我和我姐那时候其实就算是在台湾就变成一个孤儿。那正要被送到孤儿院的时候，我们的姑姑在美国决定收养跟我的姐姐，所以他们把我带到乔治亚州。所以我们过去的时候是2000年，那我们刚过去的时候，我是非常非常的害怕、很恐惧，因为我一句英文都不会说。那我那时候是13岁，那我那时候也不认识任何一个人，然后也不会美式足球。然后我记得我那时候是高一的时候去，13岁嘛。那时候我记得我第一天上课的时候就非常的恐惧，因为我什么都听不懂，然后就坐在 class 里面，然后就什么都听不懂，就看着 clock， 就在那每天在那边数，就在那边说哦，可不可以赶快结束，赶快结束，因为我就完全听不懂。然后我记得有一次我在上体育课的时候因为打球手受伤，然后老师知道我不会说英文，所以他就叫我过来，你过来，然后他在一个纸上面写了一段话，上面就写 ice please， 就是冰块，请给我冰块，拜托你，然后叫我拿这张纸去 office 里面，所以可以拿冰块。然后还有另外一次是在练球的时候，打球的时候，因为体能训练嘛，所以有很多语言上的障碍。那教练都说，哎，就是叫你全速，何凯成全速，赶快跑，你不要那么慢。但英文全速的意思是 full speed， 然后我以为是 full speed， 就是 full speed 是 full， 然后4就是 full speed， 我以为是 4 miles per hour。意思就是说要跑得很慢的意思，所以我的理解能力真的有问题。然后我就教练为什么在要训练体能的时候叫我们跑慢？那我以为他就是可能针对我，所以就跑得很慢。教练就大俩狗，这边抓光的 Chang， what the hell are you doing？ 然后大家都开始在那边笑。还有很多时候，像有时候我想跟人家表达我的一些意见啊，有一些意识，那我会跟他们一直沟通，哎 Ronnie， 我有些事情想跟你讲，我就跟他一直沟通说，我可能就讲5分钟，然后最后。他会一直在那边点头，就很有礼貌的点头，然
然后在五分钟过后说，哎，你到底有没有听懂我说的一句话？然后他摇头说，完全听不懂。结果过了一段时间以后，我发现因为我介入运动，结果是运动让我打开了我的人生，因为在运动的平台里面，我跟很多人接触，我也找到了自己的自信心，也找到了怎么跟人之间的一些互动，还有跟人交在美国人的那些文化，甚至因为运动的关系给我了一个机会去大学读书。那你们刚看到那个影片是我的 highlight， 就是我高四的一个影片。那其实运动员本身呢，像学生有成绩单，运动员的影片就是我们的成绩单，你在场上的发挥什么样的表现就是成绩单。所以那时候我并不是一个很出名的运动员，但是我很想靠运动拿一个奖学金，因为我不想让我的家人花一毛钱让我去学校读书，所以我觉得我最好的方式就是通过运动，所以我自己做了这样的一个影片，我必须要去推广去行销我自己，所以我就发给美国很多的大学我想要去的学校，然后至少有发到要50个影片以上。那时候结果唯一回我的就是 Harvard， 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觉得非常的奇妙，唯一回我的就是 Harvard。 那当时他们看到的时候，因为我那时候英文很烂，然后就是 SAT 这一边真的很差劲，搞不好是算是全校里面最烂的一位，我觉得但所以他们就觉得如果我直接把我带到学校去的话我会很辛苦，所以他们送我去一年的技术学校 boarding school， 叫做 Avon Old Farms， 我先多读了一年把英文拉高以后才被入学。我有这样的经验让我就真正的了解到，然后在我在北京做事还有甚至在台湾这一段时间，我看到有很多的小孩子他们都是很有天分的，尤其是运动天分，我也看到他们都是很有活力很有梦想很有希望的，但因为被这边的教育环境不管是考试的压力或什么全部压抑住，就没有办法真正的去展现他们的 talent， 他们想做的事情。我觉得运动其实只是很小的一块，但其实我觉得有很多人具备这样的条件，所以我现在就是希望能够让人家知道，其实教育这件事情不是考试得分高就可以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而是一个全体多能性的一个 well-round 的一个 education， 不仅在课堂可以学得到，你在打球的时候你的 character perseverance courage positive attitude teamwork 这些东西你是必须要去经验去体会你才能学习到的，而不是通过听就能够完全了解或展现出来的。所以我现在在做一个东西叫做球学，篮球的球，学习的学，也是蛮 early stage 的，所以现在还不太方便能够展现给大家看，但就是也是一个 tech 的 website， 一个 online 的一个 platform。 那这个呢就是能够把针对像篮球每一个球员他们的资料做成一个 profile， 但是 profile 里面会有他们打球的影片，他们的数据还有他们的成绩单，就变成他们自己可以收藏他们自己的资料或去调整，知道他们缺点跟优点的地方。那我现在正在进行的，我跟几所学校已经八月份的时候会有合作。那我最主要是希望觉得以后当很多人看到这些运动员在场上的一些表现，甚至如果有机会去美国读书的话，他们会真正发现到其实我们真的有很多有天分的小孩子，而不是真的需要靠考试来打出一片天，也可以通过不同的方式去找到他们自己的目标，找到他们自己想要发挥的一个点。所以我是希望运动可以变成这么一块，那也是希望就是让人家觉得哦，其实运动本身真的是一个教育工具。那希望亚洲以后，我真的觉得会有很多的运动人才，就算不是职业的话，以后也会变成一个很好的一个领导人，因为运动本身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 training leadership 的一个 platform。 Thank you. Thank you.